太花了，看一下你。那这个就是，还丢分了。出事。哎，还一条，还一条。那是那个重庆话，太丢分了。哇，来一个吧。 哎，你别弄到地上，这是我们的。好，就你说的话。来来，哇，有点晕机，吃了一半，我太晕机了，我快站不住了。好，祝你们今天愉快。